找了1个多月版本吧，我觉得这是我玩的最舒服的一个就不知道大家追求的是什么。我的话追求就是1米不冲也能够让我玩的很舒服的就不像有些版本一直让我卡着某些点，没有装备就上不去。我就想要一个自己能当主角的服，也不用陪土豪在游戏里面跑步。而且这个版本装备好打又好爆，什么装备都可以打得到。不知道这是不是你们在找的服如果说你觉得这个版本适合你，那你就上线试试。